6招防止打呼。第一个是减轻体重，对于肥胖患者，纵使只减轻10%的体重，也有显著的功效。第二个，请规律的运动，除有助于减重，还可以维持睡眠时咽喉、呼吸道的肌肉张力。第三个，要戒除烟酒，抽烟容易引发上呼吸道的病变，喝酒会抑制惊醒反应，使呼吸终止的时间加长。第四个是睡眠要充足，尽量晚上10点前就要睡觉哦，增加深度睡眠，促进生长激素以及褪黑激素的分泌。第五个是可以趴睡、侧睡，可以选择适合趴睡或侧睡，减少呼吸阻塞。第六个，睡前做一下深呼吸、口咽运动，让交感神经平静下来，或者训练呼吸道周围的肌肉。